注意看，大盘单边下挫，尤其是八月这三个星期五啊，都跌得很有名堂。首先是八月四号这个叫倒行反转，你看左右各有一个跳空缺口吗？然后就是八月十一号这个单日的叫光头光脚大阴线，这个叫一刀流啊，光头光脚大阴线跌了这么多。再有就是星期五这个这个叫啥呀？这不就是每个月第三个星期五，俗称割韭菜，股指期货交割日吗？你听一听这些名字都知道，散户这些股民被割韭菜了。那下周大盘还会下跌吗？今天是八月十九号星期六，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古邦，股市早播报。散户太难了，这两周多数的股都在下跌，上证指数跌了超将近啊5%啊。但是我们从去年的十月末那个低点2885，然后呢做一条连线到现在，这不仍然在上升趋势附近吗？那么证明中长线还是有投资价值，让大家紧张的心放松放松。那么下周大盘到底怎么走，我怎么应对呢？由于时间关系，我把它放到明天的中午有一个策略会，主要就是讲下周大盘怎么走，我怎么应对。好，我是古邦，喜欢古邦的点赞加关注，我发视频你第一时间就能看到了。以上是个人的分享，没有指导别人的意思。咱说说国外的消息方面，首先世界气象组织警告说，这些极端天气呢未来将成为常态呀，这是个大事儿。你看现在环保啊还有等等，这不都是受到重视吗？那再说国际能源，也就是咱们的原油啊，原油期货结算价格呢结束了七周的连涨，这不开始下跌了吗？那再说德国的经济部说，天然气的价格可能还会持续的飙升，保持高位。那再说周五的时候，美联储那面隔夜的叫逆回购，他们也有隔夜间的这些逆回购啊什么的，但他们的这个规模已经使用了叫1.8万亿美元。1.8万亿美元，你想想如果换算成人民币得是多少，很多的。那再说隔夜外盘，美股道指涨了 0.07， 虽然不多，但是总算是它这个有点止跌企稳向上涨了吗？你看就连纳指，这不虽然是跌着呢，跌了 0.2， 但是人家这不也是在给底下往上爬吗？包括标普微跌了 0.01， 就是万分之一没跌，也是从下面爬起来的。可是我们纳斯达克的中概股是普跌。那位说这是咋的了，人家小跌我们大跌，人家不跌了我们还跌。你看中概股纳斯达克金融指数周五这天跌了 3.48， 那本周累计跌幅超过 7% 了，这不是把之前涨的一个都干回去了吗？欧洲那边是普跌，原油81美元，黄金1920，哎，那位说不是2000来着吗？这怎么掉下来了？这还不好吗？再掉掉，可能中国储备大妈们又开始抄底了。再说人民币7.2885，人民币高位啊，这属于咱们贬值，相当于兑换他们那儿的东西，我们得多花钱了。那再说说咱国内消息啊，首先北上资金昨天净流出85个亿，这连续10天净流出，这可不少了。你像五粮啊、茅台呀、还有平安净流出12亿、6亿、5亿等等。那央行昨天开展了980亿的7天期逆回购，那位说外面都是万亿级别，如果换算成人民币，那都快到10万亿了。他那是使用规模，我们这儿的规模咱们没报，只是说当天7天期，那么有20亿的逆回购到期，咱们980减去20，实现净投放啊960亿，就是放水。那上一周这周三、周四、周五分别都放水可不少了，那这么算得5000来亿了，那下周这钱得还。即便是这么放水，大盘呢还是跌了。那再说我们跟这个丹麦
共同发布了叫做中国和丹麦绿色联合的工作方案2023到2026，那深化和扩大贸易，那再像环保啊、水资源呐、这个科教啊、还有粮农、海事、旅游、健康等等这些领域，加大绿色合作。看到没？什么得谈到绿色合作？那大盘可不能绿呀、啊。那再说，房地产方面的，上海网信办说，属地现在这个房地产类的叫自媒体，要切实维护好房地产市场的秩序，在这就是各种小作文不能乱搞。那再说证监会，一批措施呢已经平稳的推出，还有一批措施正在加紧的推出，看到没？后续我们得看。然后又说了，加强跨部委的叫协同，形成活跃资本市场的合力，看到没？再次说到了。那么上次的低点3151点，那个地方不就开始推出，就是7月24号吗？推出活跃资本市场，这次呢又要活跃资本市场，而且要搞合力，引导和支持银行理财资金积极入市，看到没？又来这个推动的子弹了。那再说证监会，正在研究制定资本市场的叫投资端的改革方案，营造有利于中长期资金入市的这些政策环境，而且正在研究对那些破发的、破净的上市公司，还有这些个行业啊，适当的限制其融资活动。啥意思？就是不好的全走开，别跑这来那个圈钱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好，再说证监会正在召开像证券啊、基金啊、私募机构这些座谈会，就这个是活跃市场，提振投资者信心，听取意见。现在人们都说嘛，有什么 T+0 啊，又是证券什么交易时间呐、还有等等啊，这不都有好多意见吗？那么再说证监会要放宽执行基金的叫注册条件，引导头部公募基金呢这些公司增加权益这些个基金的发放比例。啥意思？那不就是让股民变基民，是这意思吗？总之得在资本市场上得活跃，不管是基民还是股民，这都是资本市场啊。那好，再说证监会正在加快推进要包括回购这些规则的修订，放宽上市公司在股价大幅下跌的时候回购的条件。那位说啥意思？这不是都在跌吗？而且大盘就在周五的时候又跌回到我们今年年初的水平，就相当于这八个来月什么也没做。那各个股民呢，散户现在可亏了不少，现在呢就股价也跌了。股价跌的时候呢说允许上市公司就属于放宽回购的条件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就是利好呗，也让上市公司跑出来推推股价。那证监会推动央企加大上市公司这些个像并购啊、重组啊这些力度，将优质资源通过并购这些渠道注入上市公司。啥意思？就是央企整合，那么中字头、中特估这些东西又要风生水起了吗？看看后续吧。再说上交所取消证券发行环节当中的叫认购的经手费。那位说还有经手费吗？有的啊，有。那位说我们不就交佣金吗？实际交佣金的同时把各种费用呢都一并交了，然后呢人家再给大下面分，还有管理费等等不老少费用，只不过这些方面呢我们都默默然的不知道了。那现在呢取消了，就像这些东西呢啊，还有涉及到主板的、科创板的等等新股认购过程中的业务。那再说证监会降低证券这些咱们经手费，还有上交所、深交所还有北交所啊，从8月28号开始降低的幅度达到30%。那位说这个经手费好像没有几个钱，没有几个钱，这不也代表一种态度吗？同步还要降低什么？同步降低证券公司的佣金费率，这个是重的，这个是大头。所以你看昨天这个券商啊冲高回落了，有人说这牛市起手倒了吗？不尽然呐，因为现在券商不单单是佣金收入，还有其他好多块呢，多种经营嘛，还有就各种多什么金融创新啊等等的。那再说证监会正在研究适当的延长
A 股的市场还有债券市场的交易时间。那位说这个是啥意思啊？我们一直不都这样吗？啊，九点半上班，然后呢，至多之前有一个9:25开始的一个集合竞价等等啊。延长是啥意思啊？我们国家的交易时间是4个小时，全球咱们是属于最短的交易时间。那么有可能延长，大家动动脑，那是中午这个不停止交易，还是早上还是晚上要是那个延长交易呢？看看吧。那再说还有一些个 T 加零啊，还有人家也说话了，说 T 加零现在暂不适合。你看看这个消息一出来之后，大盘呢出现了这样的下跌。人们说这有关系吗？当然有呀。那再说国内首份叫线上非学科校外的培训班许可证发了，首张啊，这个呢叫核桃编程。人们说核桃编程，哎，那一看就跟计算机有关系啊。对呀，现在谁要是不搞两个代码，那还叫学计算机吗？那好，再说我们国家的7月份稀土还有相关的制品出口1.1万吨。那位说这么多吗？对呀，说一吨是多少钱？10万20万不等吗？那同比增长了11%多，就是原来我们一直控制在万吨级别，现在增加了。为啥呀？创汇。那好，再说暴雷的恒大澄清向美国法院提出的申请呢，说不涉及破产。哎呀，这家可下叫人家松了口气儿，如果涉及到破产，那不就债就没一个屁了吗？那好，再说这个碧桂园首支叫境内债展期，而且发布了确定啊，叫16BU05这个展期3年，但是每个账户呢要先偿付10万块钱。那位说是啥意思？就是每个人先给10万，然后剩下的钱3年以后再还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下周呢有63只个股限售解禁，其中一家啊叫这个联影的联影医疗吗，一家解禁就700多亿，那63家解禁市值是1800多亿，这个可不少。那说说咱下周的策略，由于时间关系，我把它放到周日的中午有一个策略会，主要就是讲下周大盘怎么走，我怎么应对。我是古邦，喜欢古邦的点赞加关注，我发视频你第一时间就能看到了。朋友们，我今天中午还有惯例的叫小灶加餐，这是啥呀？这不就是板块吗？大盘跌完了之后没有只跌不涨的，那么我们是不是得提前准备好，看看哪些板块具备一些相应上涨的条件呢？好，我们中午到小灶板块加餐，见不见？